下次你将鸡肉买回来就别再红烧着吃了，做成这样的双椒鸡丁，不炖不炸出锅，麻辣鲜香，好吃又下饭。而且做法也特简单，首先将鸡肉剁成头子大小的丁，加盐、胡椒粉、料酒和1勺淀粉，用你的左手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腌入味后，热油下锅开中火，将两面煎至定型，再继续炒干水汽，炒到鸡肉边缘焦黄，盛出备用。还是锅中的底油，下姜蒜、青花椒和1半的青红椒，丁炒出料头的麻辣咸味，再倒入鸡丁，调味只需要蚝油和酱油就够。继续将鸡丁和料头翻炒均匀，让鸡丁吸收麻辣香味。最后来点白糖提鲜，倒入剩下的1半青红椒，随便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出锅了，又快又简单。而且鸡丁麻辣入味，干香好吃，下酒还下饭。